大家好，大家好，陶杰先生好。哎，你好，你好。尽管在过去一个星期啊，这个我们的日本台不断的报道说安倍生病了，安倍生病了，去医院了。而且我们在27号的时候，那期节目就是日报的说28号，安倍首相很有可能会辞去这个首相职务。但是真正他宣布辞职的时候，我们还是感觉到一个台北的场景出现了，就是一个差不多自责的、伤心的、好像壮志未酬的这么一个日本领导人的形象啊，出现了啊！我不知道您有没有看到这个画面？看到了，嗯。当然了，这个安倍首相啊，他辞职了，当然比较让人可惜啊，因为他是这个日本呢，就是说只在任呢，非这个战后啊，这个历史上最长的，差不多8年啊。这个日本的政治制度，我们知道一个缺点就是这个首相啊，人来人往啊，像走马灯啊，一直啊40年来啊，我们都数不清。啊，做的比较久的就是个中曾根，然后呢就是小泉这个纯太郎，啊，然后呢就是安倍做的比他们都长。那么安倍是的，有一套非常坚定的原则的啊，而且呢他运用了这个道家的这个阴阳相配，比方讲他内心对于这个爱国主义的立场很坚持，啊，他对这个美国。这个美日安保条约这个原则非常的坚定啊，他对于这个修改日本宪法决心呢也很大啊，但是呢有时候啊，他的表现这些原则底线跟决心呢，这个方式可能就柔了一点，尤其是最近这一两年呢，世界风云变幻这个态势啊，因为呢，他老是不想得罪中国，因为中国的市场对于日本来说，始终是非常巨大的这个利益的板块啊，所以呢，加上他长期被这个肠炎这个病魔缠身呢，我想啊，也影响了他自己所说的这个政治判断的能力啊，我们这里呢感到非常感动啊，就是一个领袖。像安倍首相有自知之明，当他觉得他的政治判断可能要出问题，他马上就主动就退位，而不是赖死在那个座位上，因为你政治判断错了嘛，错的话，那会把一个政党像自民党跟全国这个日本呢，还会把他会害死的，会拖累的。所以这句话，他说，由于久病在身，最近呢，健康有问题，尤其是这个处理这个病毒让他呢身心交疲，所以呢，慢慢感到他的这个政治判断，会出差错，所以他就主动辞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文明领袖有的胸襟。所以安倍首相在香港他的名望还是相当高的哈哈。现在有人担心呢，就是安倍的这个接班人是谁现在列出了很多名单那么麻生是首先第一位，不过麻生最近的消息说了他不想竞选这个首相，因为这个首相也没什么好竞选的，因为只有1年时间了，而且麻烦这么多，疫情没有解决这个经济也出了问题那么谁来担这个印尼的这个首相呢？现在有各种各样的说法。当然了，到了明年之后会选出新的这个正式的首相出来。但是不管是谁，有一点这个北京担心的是，说有可能会出现一位比安倍要强势的一位接班人。那你认为这种可能性存在吗？再强势也是个过渡，只有1年，1年以后要大选是吧？那对。现在呢是加起来这个国会议员，跟那个地方党员呢加起来700多人呢，在党内临时推一个领袖，这个领袖呢就暂时做一个看守首相，所以麻生太郎难怪他没兴趣，因为麻生太郎是日本的川普，
啊，他的个性非常强烈，啊，爱说什么就说什么，想到什么就想到什么，而且呢，他这个民族主义就是爱国的立场啊，也非常的鲜明，很坚定。所以呢，如果川普能够连任，我认为未来这个4年对于麻生来说，如果他当首相，是对日本呢，对美日同盟呢都是有利的。那么其实呢，其他那几位啊，像这个河野太郎啊，什么菅义伟啊，这些什么，还有什么日本那个外相啊，这些呢，基本上谁来干呢？这个安倍的路线呢，啊，也就基本也是定啊。这个呢，而且是日本的自民党啊，这个外交啊，这个方针啊，我认为不会改变啊。当然，这个麻生太郎对于这个修改日本宪法这个决心，跟安倍一样的坚定，但是呢，他的缺点呢是脾气比较不好，人缘比较差，啊，因为呢，他小时候他书念得不好，啊，但是呢，这个人呢是富家子，有一点的太子的脾气，啊，这方面能够跟川普快人快语，嘴巴对得上型号，所以呢，如果川普11月能够竞选连任。啊，然后我看麻生呢是想看到尘埃落定以后，啊，明年呢正式啊来接。最近这个过渡期啊，他可能这个兴趣不够，为什么？因为你现在马上就出来啊，因为现在这个是动荡的时候，动荡的时候还容易犯错误，容易犯错，可能呢他就找其他的人呢去顶一下，对不对？啊，当然了，如果他觉得他有这个能力。有这个抱负，他应该当仁不让啊！现在就出来，因为他现在是名正言顺的，又是副首相兼这个财政大臣，是吧？而且以前也当过首相，啊，有这个经验。当然了，党内可能呢，这个人缘呢不是太好，比起其他几位，啊，不是太好，是吧？但是川普的人缘也不好啊，啊，川普的人缘遭到连这个小布什啊都反他，很多共和党啊。都说不投他的票，就要投这个民主党的票，但是不要紧的，这是强人本色，我行我素啊，千山独来独往啊，千山鸟飞绝，万径人踪灭啊，哎，这个人呢就是要这样，择善而固执，你认为对的，你就干到底啊。不要被旁边的闲言闲语啊，啊妨碍的脚步啊，所以我认为呢，现在这个整个全球的形势是有利于出这种强人的，有人说也是狂人啊，狂人跟强人呢，有时候只差一线，看你怎么看，是不好，我们现在回到这个南海、东海、渤海啊，为什么回到这么多海呢？